好，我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。客户拿了一个小天鹅水膜翻洗衣机过来修啊，开店，一开始就显示 F8 报警啊。这种情况我们打开看一下什么问题。后盖拆开了啊，后盖拆开了，我们来量一下这个转制开关，看是不是好的啊？量一下这转制开关。 哎，这个没问题啊，这个没问题。我们直接换这个感应器啊，水位感应的，把这个新的把它装上去。试一下啊。 可以了，正常了。这就说明这个水位感应器坏了啊。小天鹅显示 F8，一般都是水位感应器坏了啊。希望这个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，点赞关注我，谢谢。